今天来教大家怎么砍到外面去，就是到这个2号病房，然后找这个椅子，然后在后面疯狂的挤它。这里主包试了很多次，一直没有成功，于是我就发呆一下。OK， 我继续用一下，继续用。这个时间要比较久，因为它不一定是一次就可以。OK， 我们再试一试。我刚刚已经看到外面了。OK 啊，我觉得 OK 出来了。这边呢就是我的队友，这是我队友，我队友在这边。然后我们一起出来之后就再让别人乱跑了。OK， 就这样了。今天影片到这里了，拜拜。